音频这边，音频就是音乐哈，因为它这边就有一些音乐素材，没有音乐素材，我们把它点开来。那点开之后，这边就有什么抖音啊，可以看抖音有什么音乐。没有，这个先试听，没有这个。好，然后卡点，来，那怎么样卡点？请不要叫我单身狗。啊，或者像什么纯音乐，一样点到都先预览哦，都先试听，没有？没有啊，你不要听就点这个也可以暂停，没有？啊，这个一样是快转，没有？所以等下这些很多都是一些音乐，旅行方面的音乐，没有？没有？摩登天空的分类的音乐，没有？美食，哦，还有儿歌，没有？儿歌也有，没有？啊，还有像轻快的、动感的、感伤的哦，你看这一堆啊，浪漫的、流行的，没有，都一堆音乐。有那一天，对啊，所以音乐很多。来，你先试听看看啊，等一下我们再看怎么加进来。好，来声音，等一下那个我就直接找音乐素材，我就找个旅行好了，就找个旅行啊，看哪个你等一下一样可以自己挑一个。好，假设就这个，好，就这个好。那加进去一样，点加就会添加到轨道，加进来，对吧？然后先delete掉好，或者说你点它拖下来，拖到下面这边都可以，就看你自己习惯的方式。好 ，OK 啊，或者说你要这个，啊，都是一样，加就新增进来。好，那新增进来之后，我们看啊，如果按加的时候也是跟之前我们新增相面素材一样。因为时间点我停留在这边，就从这时间点加入上去。当然你要调的话，一样自己点它往前调，因为我一开始就要播放，你就调最前面，没有？结束地方，好，现在到这边 ，OK，哦对，如果你有拉到这个蓝色线，有可能就是后面声音都不见哦，或影片不见，自己把它调大就好了。没有，有可能有人不小心调到这个东西了，我先把它调大一点。啊，这样的影片到这边为止，啊，这个样稍微调一下，这边还有个蓝色点，你有时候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不小心拉到这个东西哦，这个叫区域，没有出点，前面是我们的什么区域入点，就是整个影片的播放范围，没有这边，啊，如果不小心拉到外面的话，没有，你就把这一个调出来就好，调到影片结束点就好了 ，OK。好，那要我们先看一下，所以我现在声音出在这边，对不对？在这边，然后从前面播一下，这样这样，音乐就加进来了，背景音乐。OK 啊，类似这样子。来，你先加加看啊，所以时间点记要自己先控制一下，好。来，就刚才提到，声音是不可能无中生有，不能变长，好啊，但是可以变短，哦。就等一下如果点到之后，没有声音长度这么长，对不对？不可能拉长，可以缩短，没有啊，可以缩短。所以假如说我现在影片就这么长嘛，我就先对到这边，好。那对完之后，我们看一个，一般如果以这个背景音乐来做例子的话，我现在播放的时候，从前面哈，一开始声音是不是很大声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到尾巴的时候，来让我再播一次哦，所有声音都很大声。那一般像你在看人家做一些影片做例子的话，人家影片通常不是一开始的地方声音是慢慢的大声，结束地方是声音慢慢的小声，那我们就要把这个音乐设定什么？淡入淡出。所以你等一下点到音乐的时候，这边就有音频的设定，跟我们刚才讲语音一样嘛。那音频第一个音量，刚刚有讲过，这边是这个淡入跟淡出的时长，就去调整。所以只要淡入的时间，我把它拉一下。来，你看这边哦，时间走这边，这叫淡入，就是声音会越来越大声。好，多少秒可以自己设。好，
淡出的时候，你看啊，尾巴这边我调一下，啊，这边淡出的时候，不是我设个3.5秒，就声音会越来越小声。那我们再播放一次看啊，我先拉长一点给你看啊，效果明显一点了。从前面进来的时候，你看啊，播放，声音是稍微慢慢越来越大声。结束的时候，你看啊，我拉这边播放，说越来越小声，这样就比较好听。好，所以如果你的声音有没有，要是一开始很大声，结束是很大声，说怪怪的。所以就像一般人家不是播那个 CD 音乐也是一样嘛，声音是慢慢的大声进来，结束之后慢慢的小声消失不见，这叫淡入淡出。OK， 来，这你可以设定看看啊。来，我们刚刚看的是那个音频的音乐素材，有没有啊？音效出来就是音效啊，音效比如说点这个，哎呦我的妈！啊，加某个音效，笑声的音效。没有，不是有人会穿插一些影片加一些音效，综艺节目，比如说像没有音效，啊的音效，这应该都听过，没有？震惊的音效，我们不是在看一些人家网络传一些影片，就加一些音效，人声，我太难了，没有？魔法，没有这种音效，好，它也是一样，反正就你要加进来。好，就拖移还是按加都可以。好，假设我现在时间点在这边，我可能说要在进入金格式之前，我加个音效，就把它按一个拍照声加进来了，对，位置一样可以自己调。好，所以等一下让我们播放一下哈，这样是一个拍照声音出来了，对，这样就是加音效。好，所以你要在什么时间点加，你可以自己加。假如说要进入日本富士山之前，我加个音效，就加个，打字声不明显，拖的声音好了，简单就好。你要拖下来可以，拖下来，好，所以等一下拖下来拉在下面了，来放大一点哈。对啊，这边好了，好，那我们再播一次，你看啊，这样这个啵一声就出来了。这个也是这样，啵的声音，如果你觉得太小，点到之后，因为这个都是声音，这都是声音，所以点到之后一样会有音频的属性会跑出来。好，所以假设音量我就调大一点，没有？那我们再播一次，你看啊，播出比较大声了。拍照也是一样嘛。那我先预览，先播一次给你看啊。拍照声这么大声，如果我现在点一下。我要先调更大声，再一次哦，说拍照声更明显了。好，所以这个东西都是一声音，只是说它声音把它分什么音乐的声音跟音效的声音，反正点到之后属性都一样。好，来你试试看哈。来，桌面上我有传一个影片给你，这是影片，没有？没有？周杰伦他这个歌，对不对哈？那如果说有些人家想要把一些影片资料的歌声把它汇入进来，可以，我们这边下面还有几个叫音频提取，一样点导入，好，那就选我桌面上没有周杰伦这个歌，就把它开启进来，我有放在你们桌面上哦，好，等它导入哈，那导入之后注意哦，不是影片放进来哦，影片放进去就影片来播嘛。我们是把它导入之后，没有这个音频去把它做提取动作，所以这个边就等于说我用音频提取之后，影片进来之后，这是声音而已哦。那要我现在点到它之后，把它来先预览播哦，没有，说声音可以预览播，一样点加就新增进来了，那把它放到这边好了，放到这边，所以它这边写什么？提取音频，好。那它试播的时候，来看啊，试播的时候，现在有什么问题？两个声音都播嘛，说很吵，然后只听到我刚刚第一个声音，对不对？所以假设我等一下这个，刚刚不是那个原本的音乐素材的音乐，你下次不要听的话，可以按右键，里面有一个叫做什么？
隐藏片段，点下去。好，那我再去试播。你住的巷子里，没听到？租了一间。说歌声就听到了。好，就等于说我现在音频提取是什么？把影片档提取进来，那就把影片中的声音给抓出来了。那抓出来之后，一样可以按加，把它新增进来，当做你的背景音乐。对吧？这叫做音频提取。OK， 来，这样试试看哈。